正月初九天公生，为什么特别要注重拜天公呢？要知道玉皇上帝是天界最高的神明，除了主宰的天界众神外啊，我们人啊跟鬼都归他掌管，能够助记啊你我的生死吉凶祸福，掌管三界六道，道家称之为玉皇大天尊，民间则称之为天公或是天公咒。最佳祭拜时间为初九的子时，那你正式要祭拜的话，在家中祭拜时必须要在正厅的天公炉下或是户外没有遮掩地方来准备祭坛，准备两个桌子，一个是顶桌，一个下桌。那顶桌是要给玉皇大帝用的，他的顶桌下面要特别使用金子、寿金，有没有把它垫高？顶桌只可以放素食，因为是拜玉皇大帝的，上面可以放准备的面线、五果、六斋以及清茶三杯。下桌是来拜玉皇大帝身边的这些兵将的，可以准备五升甜食、糕点等等贡品。特别要注意的话，五升中的这个全鸡必须要腌过公鸡，才能够表示我们对玉皇大帝天公的尊重。那现在家里啊，应该很少人家里有天公炉了啦，也可以在可以接触到天的空间，比如说你家的门口放供桌。那如果你住在这公寓啊，不方便设供桌，可以在窗户这边呢摆供桌向外祭拜。那这时候供桌下面呢就不用分用成两个，一个顶桌下桌，一张下面呢特别要记得要放上这个寿金，把它垫高，那这样就可以。一定要记得，如果这一桌只可以拜这个五果素食来祈求玉皇大帝的保佑。拜天公的禁忌啊，由于玉皇大帝啊是最高崇高的神，初九拜天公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这件事情，才不会去冒犯到天公。祭拜的时候一定要记得要这个洗手漱口以表示这个尊重，祭祀的时候当天一定要记得不要有杀生的行为。那玉皇大帝是属于掌天的，记得不要指天说出不好的话，或是毒誓，或是干嘛等等，这是不礼貌的，更忌讳在户外大小便。我现在就是很少会这样做啦。那记得拜玉皇大帝前呢，一定不可以先去拜过祖先或是地基主，这样是不礼貌的行为。那你只要以上完成了老师教你这些方法之后呢，相信玉皇大帝一定会保佑你有很顺利的一年。关注陈俊宇老师，让你时刻保持好运势哦。